香港邮政公布2013年嘅特别邮品，当中呢一啲嘅生肖邮票采用咗全球首创嘅镀金技术，用激光喺金片同埋银箔上面雕刻图案，再烫压喺邮票上面，令到飞龙灵蛇栩栩如生，摸上去更加有凹凸感，精致矜贵。仲有呢一套六款，将会喺出年嘅九月底首次推出嘅怀旧巴士系列。就连40年代的白水箱巴士亦都有，为巴士迷带来不少惊喜。这个系列更加推出首度登场的彩色油漆手入封，告别黑色油墨油漆的单调感觉。合共12款的特别油品，星期四开始接受预订，有兴趣的市民不妨查询一下。 ONTV 东方电视新闻台报道。